同意吗？因为我们这样子是不是比较容易看到一个趋势，而且是整体的？要记住，我们如果说你今天你希望别人去用水平卷轴拖拉，可能别人会不知道你右边还有资料。好，所以我只是换一个方式来提醒你们这件事的重要性，请问这三张都有不一样的意义存在，对不对？因为你这样子的话，你就可以发现，就是有时候我们去算 A 那个 ROC curve、AUC curve 的那个从左上到右下，然后切点你到底要切在什么地方？像你看这个时间点，绝对对我来说是很重要的，就是。它是这样，它是这样子，慢慢这样子升上去，对不对？那以微积分来说，那个切点是不是切在这个地方？对吧？这个位置的切点绝对很重要。OK，终于，你看微积分呢，我们很多人大一的时候不是必修微积分，对不对？真的。主要这个切点绝对有它的意义，然后刚好这个切点是不是落在全球疫情的中间那个时候，对吧？那请问一下，这个时间点意义是不是值得我们来去分析？对不对？就是如果你就是。国贸的人员，你就很会想要知道这件事了。好了，那，接下来这张图我就画完了。其实你会不会发现，就是其实操作很简单，可是各位老师，你们一定要就是请你们的学生去把那个意义追出来，那个才是。最重要的重点。好，那下一章。